大家好，我是徐云章。我们今天要来分析的是迎春纳福春节季节的转淡喽。那这次的话是在正月初一零点才会开放，请各位注意开始抽的时间。那这次的话转淡是总共是300抽保底，自选一次天底。那这样子的话看起来是可以600抽啊，抽到600抽就可以保底两次的感觉。好，那我们就直接来分析了。地龙财神、龙族神主体力型，三位是202004040404040。那红黄转蓝爆弹大，那两回合几率落前头 C 珠大，那三回合红转我方 C 珠大掉落啊，自身又低，那还有解除前为止自身攻防回提升2020。那 CG 的话是给予单体救急伤害，那还有蓝属性攻防回提升1100。那飞龙一的话是破伤跟防毒，飞龙二的话是黄色珠转自身 C 珠掉落，飞龙三的话是自身在前头时 C 珠生成救急缩短，暴风激烈强化。被动4是冒险开始时自身技能回合缩短4，然后加上蓝属性技能回合缩短2。那在这边大家应该会比较好奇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地龙财神转黄珠会不会压缩到爱因斯坦的空间？我觉得会，那就是变成说主泡泡的关卡可能就还是会是爱因的主场，然后再来就是因为地龙财神是没有防骇客的，那如果只要关卡是主骇客的话，基本上应该还是都会是爱因斯坦的主场为主。所以会不会压缩到爱因的空间？会，但是爱因的主场应该是不会被碰到。哦，那再来的话，我们就直接来讲他的技能组。那技能组的话，就是三种转落 C 嘛。那基本上三种转的话，版面应该是不会太难看。但是的话，因为他是龙族，所以相当多人应该会想要把它配在西海龙王里面。那西海龙王的话，有一个问题就是西海是黄转自身，黄转蓝爆弹掉落，所以他可能会跟被动二稍微强一些些射珠啦，所以就会可能版面有时候会 C 珠变得不是那么多。哦，但是不过因为如果开技能的情况下，应该是可以落得还蛮爽快的，所以应该是还好。哦，这个应该有那个体验感，落 C 感应该是不会有太大的影响。那 CG 的话，因为是身防身回，那救急伤害的倍率应该会稍微低一些些，但是它的主动技会可以让它再高于一波叠防。然后我们再以配西海龙王为前提的话，基本上常驻攻击应该是会是破10000，所以整体来说这个输出也是相当的痛。那应该会是新一代的速刷神角，是没有什么好疑惑的。但是排行的部分我比较没那么确定，因为主要还是要看在他的落前头 C 珠大掉落的状况如何。那如果很漂亮的话，基本上应该排行榜也都会是他的主场啦，应该只要是火属性的排行榜应该也都是他的主场。所以以各项角度来看而言，地龙财神的话我觉得基本上算是 T0 的角色，那应该是属于必抽等级的。那卡面也算不错啦，那就大家加油，好不好？那第二支的话是财神赵公明，那神族攻击型，三维的话是7020/5020/3020/3020，转换两颗超大炸弹 C 珠 X 型雷射，能 F Fever 能量调加25%，一回合几率落前头 C 珠不落蓝珠，绿属性攻防2020/2020，然后点按次数加1。那被动一CG 的话是给予两支单体特大伤害 ，Fever 能量调提升到解除为止，绿属性攻击提升20%。那被动一的话是破障碍跟防毒，被动二的话是 Fever 能量条50%以上时每回合掉落一颗绿色破坏珠，被动三的话是 Fever 能量条100%时不掉落黄色珠，被动四的话是 Fever 发动时神族技能回合缩短1。哦，那基本上就是把财神的几个优点原本的特色都放在一起出啦。那神加 Fever 我是觉得加 Fever 是稍微有一点点比较意义不明的地方，因为 Fever 能量调100%的时候加了好像也没什么用。那升攻防也算是常见，因为原版的财神是升防嘛，然后赵公明是升攻。那比较可惜的是 CG 是两次单体特大，好，大家加油。那基本上被动的话我觉得是相当的不错，那应该是会进入顺体系，我再猜啦。因为落前头 C 珠加再进一射，那顺的话基本上就是连锁绿了嘛，然后再落爆弹，所以他们两个应该会摆在一起。那主要是可惜是被四可能
顺会比较吃不到啦，但是整体来说是两个是可以配在一起的。那 CD5 短 CD 进一色落 C 其实算相当的不错那我们再来讲第三支核仙姑蓝彩盒神族体力型12020427023515啊，特殊猪转六颗炸弹 C 猪打解心猪无效，三回合绿转大黄爆弹跟前头 C 猪掉落。那两侧角色参与攻击啊，黄属性攻防增1500点，还次数加2。这样的核仙姑，我觉得有可能进黑暗后裔的关卡的队伍，就是替代原版的核仙姑吧。应该会是替代原版核仙姑去试试啊，到时候有兴趣的可以去试试看，等咱们的后裔关卡又复刻了再说吧。那 CG 的话是给予自身单体最大 HP 激烈伤，那被动一是破泡泡跟破障碍，被动二的话是神族角色 HP 提升1000，被动三的话是自身在前头不出声的红珠，被动四的话是诺一回合一破坏250颗以上射出，自身与两侧角色基础攻击力提升58。相当的恶心。那基本上只要在爆发的情形，那个被动是应该是都可以开起来，然后再加上他的技能组，我在猜啦，应该会是爆弹多 ，C 组少。那但是大黄爆弹的话，应该是可以还有不错的炸板。那现在的问题是，我看到是黄属性全体点压次数加，那就比较没有那个。没有说会不会绑在两侧的限制问题，那这个问题是没有假议题。那再来的话，基本上也是算相当不错的坦啊，有攻击能力，然后也有特别的解心珠无效，然后轻板也有，基本上也算是非常的棒。再来是虎爷跟福的正神，伤害珠以外转红绿黄蓝大爆弹各一新转伤害 C 炸弹 C 珠，三回合不落绿珠暴风解心无效，红属性连锁红跟伤害珠点下是加一。那 CG 的话是单体四次超大幅伤害，被动一的话是破伤害跟防毒，被动二的话是 Fever 能量条180暴风型均老射暴风特大幅强化，被动三是自身在前头掉落6颗自身炸弹 C 组，被动四的话是诺一回合破坏15颗以上伤害射足，然后全角色攻击力提升3000点还是增加。我怎么觉得跟莫扎特的定位有点类似啊那不过的话基本上由于他的背二背三算是比较输出项，但是稍微绑了一下下均衡这个部分，大家可能在使用上可能会有一些些卡手，但整体而言算是针对一个伤害珠关卡的特化技能啦。那暴风减轻无效的话也比较算是解特殊 buff 用的情况，那如果已经被降暴风再开暴风轻减无效的话是没有效用的，然后那个一定要是它是防范但是没有办法治疗，然后大概是这样子的感觉。那整体来说这个池子低抽等级啦，这个应该也不太需要我再多说什么，那能抽多少就抽多少。那是有稍微看到另外一池还有一个五福临门迎新春的部分，但是我觉得不会建议抽财神的，那就是这样。那喜欢我今天的影片就按个订阅，按个喜欢，不要忘记分享出去，那就这样子咯，拜拜。那我们初一那天晚上就会开始抽啦，那大家如果有兴趣要给去代抽的话，不要忘记去年给我那批代抽的是基本上是战功彪炳啊，不要忘记啊，大家就这样了，拜拜。